们继续开另外一个摄影箱的部分。OK， 那我们继续开。OK， 那我们继续开另外一个摄影箱的部分。那这个摄影箱呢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用哦。当然，我不确定到底外面出租他会不会付给你一个像是这样的箱子，因为这样的箱子真的是这个是 Think Tank 的某一个箱子，反正它里面空间非常非常大。那你可以把你要的油压云台啊都放进去，然后重点是你整台相机可以轻松的就这样子，就是你不用拆任何东西，无线跟焦啊、镜头啊，然后板啊或者是线啊，线要记得拔，对，不然你会凹烂它。但是还有上面的把手都不用拔，就你可以把整个关起来，所以你拍摄的现场你不需要组装任何东西，你可以整个组装完再去拍摄现场，然后你就是拍摄现场，你要拍摄前几分钟，哦，就是你要把它组装起来前，你就整台把它拿出来，这真的是效率高非常非常多。所以就是你在这样分秒必争的拍摄现场，你这个真的是非常好用，相机整台塞进去，呵呵。这里面还多塞了，这里面还多塞了几颗，这里面还多塞了几颗镜头。这次我拍摄，我带了一二三四五六颗镜头，反正就就你想要玩的哪些镜头，你就带着，这样子就没有什么大问题啦。就不知道你什么时候会忽然想到，哎，这个角度，我觉得这颗镜头还不错，那就可以派上用场，就。多带一些器材，那你在现场可以发挥的就会更多。更忽然想到，你就可以马上实现出来。你不会忽然想到说啊，我忘了带那个啊，我忘了带那个之类的问题。就是带了，没有用到就是没差啊，有用到就是加分这样子。原来这个袋子里面还有一个，原来这个袋子里面还有一个荧幕。我觉得这袋子里面还有一个荧幕，然后有我们的片杆。还有这个神奇的无线小图传，还有这个神奇的无线小图传，这个东西叫做。还有一个无线小图传，这个东西呢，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优质。我的 fuck， 这个小图传呢，这里还有一个小图传，这个叫做，这里还有一个小图传，它叫做 Bandbox 笨盒。你可以上网去查，这个真的是超级便宜，3000多块钱台币，你就可以有一个无线图传。重点是它可以一发四收吧，就是你有四台装置可以收，你不管是手机、平板、电脑都可以接收这样的讯号。那真的在拍摄现场，我就用它为唯一的图传。那大猪在那里跟焦，然后导演在那里看画面，灯光去看，然后美术组也在看。真的是非常非常方便，那真的是物超所值啊！虽然它不是一个什么最稳定的，稳定吗？就是它可能会掉帧啊，掉格，就不是一直持续传输，它可能会忽然中间掉个半秒钟之类的，忽然掉格，或者是忽然，Jesus Christ。虽然它不是一个最稳定的，就是它可能中间拍摄它会忽然在看的时候忽然掉了几格，就是可能掉了半秒钟之类的或是怎样，但是它不会随意的就给你断线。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重点，就是你虽然掉了几格，但是你还是可以在马上看到你的影像，而不是掉了几格之后它就黑屏之类的，像是其他的图传就很容易这样子，
就是可能用一用，然后忽然黑屏，或者是卡，就直接卡在那里，然后完全不动之类的问题。那这个，目前这样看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关于它这个箱子里面还有另外一个，这个叫做笨盒的无线图传 （Ben Box） 笨盒，它真的叫做笨盒，它应该叫做 Stupid Box。如果中文直翻的话，反正这个笨盒呢，第一个它价钱非常便宜，它才3000多块；第二，它内建电池，很轻巧，你可以随便挂在你的相机的任何一个位置，都很简单。那第三就是它的影像很容易可以发送到各种装置，就是它可以一发四收，你可以到手机、平板、电脑都可以去接收这样的讯号。那你可以一个给导演，一个给灯光组，他去调灯，一个给美术组去调整东西，然后一个再给大柱去跟焦。就假设他要跟焦的话，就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虽然是有延迟，但是没有到太夸张的延迟，你可以1秒钟之类的。那个大柱跟焦也跟得还蛮顺的，就我也真的是出乎意料，就是有延迟，然后还可以跟焦，而且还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我觉得真的是。可能是大柱非常非常厉害吧，就给他们200分。反正这个图传真是超级超级好用，虽然它不是一个最稳定的影像图传，就它有的时候你可能在拍摄中途它会掉个几格，或是卡个0点几秒钟这样子，但是它不会给你全部黑屏，或是直接定格，就是。卡住一个画面，然后你还要去重开这样的现象，就没有这个问题。那其他的图传就是一对一的那种专业的图传，什么 H 开头啊，或者是 V 开，对 V 开头的，有的时候会遇到这样的状况，那就你就要整个重开，然后重连或者是干嘛的这个东西，我在很多人都拍摄，就是。可能大柱那边还有一个 loop out，我就接在那里，然后我就侧拍，然后我也可以有看到影像到底在干什么，就反正这用途非常非常广，不一定只是一个小小图传，单纯看影像而已，你有非常非常多的实用的方式，反正还蛮推的啊。如果有兴趣，我有拍个影片，你可以去看看。我特别讲一下这个矮脚的部分。那特别讲一下这个矮脚的部分。那因为我是用这个 Manfrotto 502吧。那特别讲一下这个矮脚的部分，因为我是用这个 Manfrotto 502的神奇的油压云台。那这个矮脚真的是非常非常厉害，因为它可以用一个超级无敌低的角度，然后放上我的油压云台，这样真的拍摄可以一个。非常低，然后你又有整个油压云台所有的控制，这整个就是超级完美的组合，一个超级低矮角的拍摄，你这个就可以轻松的拍摄，或者是你要拍摄，像是我这次拍摄有一个很小空间，我们用木箱叠起来，这个矮角可以很容易的去调整这个角度啊，还有它的各种长，就是它还可以调整长短之类的，你也可以去调整水平，就反正这个组合就是一个非常完美。可以放在桌上啊，放在一个小小空间，放在地上，对，完美的组合。这个是一个小马路吗？我不知道，它是一个中国品牌，然后还蛮推荐的，它也真材实料，碳纤维的，就还蛮轻的，就整个，完美。